今天 KK Bus 要来亚洲各国巨星现场劲歌热舞，让粉丝嗨翻了。首先由 JJ 林俊杰打头阵。女子天团 A Pink 一连带来三首舞曲，嗨翻现场粉丝。台湾也有活力十足的阿令延续演唱会热度，展现唱跳实力。最后由萧敬腾神情压轴。主持人焦哥也跳下来和萧敬腾一起合唱。歌声还不错呢，巴达。